7月1日，山西省晋中市介休市委网信办针对此事发布通报。通报称，6月30日，网传介休市一起未成年人被欺凌信息，引发公众关注。介休市委、市政府高度重视，立即成立工作专班，开展调查处置工作。据查，6月17日，张兰村长太原小区附近，3名未成年人欺凌1名未成年人，并将视频发布在网络平台上。视频中，小男孩坐在地上，手里拿着粪便，吃进嘴里后发出咳嗽干呕的声音，而旁边有一个声音要求小男孩咽了。之后有人说他想要吐出来，不知欺凌者用何种方式威胁小男孩，只在视频中听到小男孩用带有恐惧的声音说不用，我吃。孩子家人发视频称，孩子精神不怎么好，痴呆呆的。你们家的孩子是孩子，别人家的孩子就不是了吗？说实话，这3个少年犯完全扩充了我对当代青年罪犯的想象力，没想到居然能坏到这种程度。逼迫人吃粪便是对人极大的侮辱，是不能被原谅的。而且这3人竟然还恬不知耻地将视频发到了网上，可以说毫无人性。那摄像头之外，究竟还有多少校园霸凌？事情发生后，3位家长登门道歉，希望能够将此事和解。我觉得从情理的角度来看，这个事情根本就无法和解。和解是什么意思？你让我吃屎，那你也给我吃几口，顺道给你几巴掌算作利息，这叫和解，不是你让我吃屎，然后再假惺惺的道个歉，赔几个钱就算完事了。倘若真的能和解，那多少钱吃一口屎？我出双倍，叫这3个少年犯吃顿饱饭，立贴为证。而且我压根也不相信，这3个少年犯从心理上能够改过自新，重新做人。因为到目前为止，他们也压根就没有得到相应的处罚，感觉不到疼。既然是不着疼，又怎么会认识到错误呢？我们每个人都是从孩子成长起来的，而且我们也有自己的孩子。一直以来，我们对未成年人违法犯罪采取的是比较温和的做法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未成年人保护法的初衷应该是保护老实本分的孩子，保护诚实善良的孩子。如果老实人得不到保护，那是逼老实人变坏。如果坏人得不到惩罚，那是纵容坏蛋。对于很多性质恶劣、知法犯法的少年犯来说，未成年人保护法成了自己的保护伞，一定程度上加重了未成年人违法犯罪的嚣张气焰。孩子有孩子的人情世故，有自己的生态，被人逼着吃屎，视频上传网络，对于受害者肯定面临巨大的舆情压力。说实话，抬不起头。而且这些学校混混往往是以苍蝇的形式出现的，群体数量很多，这个帮那个派，关系横纵交接，联系紧密。假如没有将施暴人严惩，以儆效尤，这种事情还会发生。试问学校领导在忙什么？当地执法部门在忙什么？现在舆情压力这么大，这3个少年犯选择息事宁人，委曲求全。但事情过去以后呢？会不会变本加厉地进行报复？我看大概率是会。孩子就是家长的一面镜子，不要寄希望于言语说教能改变看法。有时候，当我们选择包容，却成了纵容。如果道歉有用的话，还要警察做什么？